大家注意看，把1勺燕麦片啊给它倒到碗里，同样的勺子再给它加入2勺的这个开水，1勺、2勺，然后呢给它拌匀。拌匀之后呢，咱们再给它打入4个鸡蛋。这样呢，你只需要花费2分钟啊，就能轻松搞定全家人的早餐。接下来呢，咱们简单给它调个味哈，咱们只需要给它加入一点点的食用盐就可以了，盐不用太多。咱们自己在家里做早餐饼呢，清淡呀和营养最重要。咱们再给它加入1勺的这个黑芝麻，增加一下营养。接着呢，用筷子呀给它搅拌均匀，让这个燕麦片啊跟这个鸡蛋充分的混合起来。把这个燕麦糊调成这种很稀的状态就可以了。然后咱们准备一个平底锅，但是这个平底锅呀要先给它预热一下，不用烧得太烫，太烫的话这个面糊倒进去啊它就摊不开了。接着呢，咱们往这个平底锅里面给它少喷点食用油，这样呢，等一下面糊不容易粘锅。咱们挖入1勺的这个燕麦糊，1平勺就可以了。这1平勺呢，刚好是一个饼的量。接着呢，咱们转一下锅体，看这个饼啊，很容易就摊开了。这样呢，既好看又好吃。要是这个方法呀对你有帮助的话，或者呢你也喜欢吃这个燕麦鸡蛋饼，可以点个红心啊，收藏关注起来。想吃不会做的时候呢，还可以翻出来看一下。太感谢您的支持了。咱们全程啊开中小火给它慢慢的煎，等一面煎至定型之后呢，咱们用铲子掀开背面看一下，呈金黄的状态。这个时候呢，咱们呀要给它翻个面，转动一下锅体，然后啊顺势给它翻过来，看这样呢轻轻松松就给它翻过来了。把另外一面呢也给它煎至这种金黄的状态。2面都煎至金黄熟透了之后呢，咱们这个时候啊就可以给它出锅装盘了啊。来看一下，哇，金黄金黄的，燕麦味啊非常的浓郁，特别的香。这个燕麦鸡蛋饼啊，因为没有加面粉，所以它吃起来呢特别的柔软，麦香味啊特别的浓郁，强烈推荐大家呢回家试一下，真的巨好吃巨香。